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快乐的猫咪。那么现在呢，我已经回到成都了。说起来啊，也就是7天之前呢，我的生活还是完完全全不同的。在我和麦克住的地方，又增加了3个小成员，就是3只贵宾犬，它们已经7岁了。在麦克这里呢，也是从很小的时候就来到这里的。那么现在呢，它和我们住在一起，就是在我们的生活区。因为我觉得它们实在太可爱了，像3只毛茸茸的小绵羊一样。早上我们散步的时候，又多带了一只狗狗，它的名字叫做 Lino， 今年呢也已经7岁半了。我现在拿的这个看起来有点像蘑菇一样的奇怪东西呢，其实就是腰果了。我手拿的部位就是腰果，但是呢，必须要把它的外面的壳去掉，因为我们这外面有一棵腰果树。那么现在腰果成熟了，很多腰果都掉到地下，因为把腰果分离出来需要一个比较麻烦的步骤，所以呢，大家都随便捡，也没人要。当然，有时候散步也会有一些小小的插曲。苏梅岛机场的特色就是这边就像一个花园，像这些小麻雀呢，也是到处飞来飞去。以前有很多航班可以直接从苏梅岛直飞成都，那么现在呢，只能先飞到曼谷去。早一点订机票，运气好的话呢，也就是500元人民币就可以直飞曼谷，时间呢就是1个小时。因为没有及时看到网上的更改航班信息，不过呢，其实我也没办法，因为我直飞曼谷的航班是已经确定的，所以呢，必须在这里多待将近4个小时了，真是郁闷呐。在过了安检和海关之后，没想到我们已经坐在候机室了，但是工作人员呢又让我们出来，他又在门口检了一次我们的护照和机票，但是进去之后在登机之前又检查了一次护照和机票，感觉是现在变得越来越严了吗？那么这个飞机可能是刚刚飞过来吧，现在在用冷气降温。每一次回国的时候，感觉飞机都是坐满了的。这家可是很出名的，禁不住诱惑，一回到成都就想吃这样吃那样，然后看到这个包子呢，哇，真的是很有吸引力啊，2.5块一个，我一下买了4个，然后我吃了3个，撑死我了。红色的是红糖馒头，不过这家的特色呢，还是它的酱肉包，很多人排队来买，而且它也只出售上午的一段时间，然后就没有了。虽然下个月11号才是端午节，不过现在街边呢已经开始包粽子卖了。这条街就是特色的粽子街，看起来呢也真的很有意思啊。那么说起来呢，这一次回国，其实呢主要还是家里面的一些原因吧。那么具体什么呢，我就不说了，因为这也关系到我个人的隐私吧。反正这一次呢，回国还是很有感触的，就是觉得，之前有一些亲戚朋友看到我之后呢，就会问我，你什么时候回国呀？但是这一次啊，我就觉得好像说这种话的人少了。有些人问我，哎，你什么时候回国啊？我说，暂时没这个打算吧。
然后他们就说，哦，也对哈。因为怎么说呢，我觉得好像这次疫情之后吧，大家对在国外生活也没有那么抵触了，也不像他们想象中那样子，觉得好像，国外的生活一定不如国内。当然，我也不是说国内的生活不如国外啊，特别像在泰国吧。那么像现在呢，我也有挺长时间没有做视频了。第一呢，是因为这段时间的确也挺忙的，忙得屁颠儿屁颠儿的，到回国之后呢，一直没有休息。那么此外呢，也觉得好像。在国外的生活吧，的确是，我觉得挺有意思的。但是呢，可能更多的是一些生活中平平淡淡的一些小事情，就像每天吃顿饭很开心，然后在一起散散步也觉得很开心。其实人过了30多岁吧，你就会越来越多的发现，生活中一些很重要的东西，甚至一些让你非常快乐的东西是免费的。并不是来源于一些上万块钱的包包啦，或者是一些很奢侈的东西，比如说健康吧。可能疫情之后呢，大家都会深刻的体会到健康是非常重要的，但它也是免费的。现在回国之后呢，每天早上我也是坚持跑步的，沿着府南河跑，像这个肯定就是免费的，对不对？但是我就看到早上啊，几乎没有什么运动的年轻人。包括运动的老年人吧，中老年人也非常非常的少了，不像以前那么多了。就感觉到现在好像大家把什么看的都很重要，特别是挣钱吧，但是身体这块呢，真的要多多保重啊。那好了，今天呢，我的节目就先聊到这里，之后有什么好玩的，还是会和大家分享。当然呢，会不定期的跟大家分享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祝大家天天开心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